美好的一天从大娃开始喽 ！Go go go！ 出发！耶耶耶耶！天白云，今天的阳光有点大。我给他换了个短袖。他说他爸，你的水要喝了。慢点儿，趁你这个车趁，还说是溜啊神奇，逛逛公园溜溜玩，我看我的娃，你看看，你开心吗？平时人挺多了，今个咋没人呀？这前几天人多，这个又不是前几天。哦，他感觉一直挺高的呀，你看小车，看小车抓的，嘿嘿。也不知道这小孩以后留嘴嘴，买个雪糕吃吃吧。你知不知道？我不吃它的。地沟粉丝颜值。我在吃。那是不是苹果？好像是的，苹果能吃不能？也管吗这？这应该就那种看的酸苹果。酸苹果，你给我够一个呗。不多，不玩了，不玩了，回家太热了。走吧。最主要别晒乱了孩了，就是搬下来。这晒不，这个花花好好看呀。哎，等了我。不想坐了，非要抱了。轻的很，十七斤。哎，洗个水出去吧，回家做饭了。洗个面，我们吃面，他吃奶嘴儿。好了，我们吃面了，拜拜。